反正这些药都吃了没有用，没有一点效果。咳了1个月，晚上咳吧。就是晚上咳。哎呀，这咳起来了，真的是白天嘛比晚上要比的咳的那个一点，晚上只有一躺下，除非睡着了，他就不咳。孩子只要一咳嗽，大部分家长就会认为孩子要止咳，其实这种思路是错误的。咳嗽只是一个并发症，单纯的针对咳嗽去止咳是治标不治本。所以很多咳嗽的时候，小朋友吃止咳药、吃消炎药是没有用的。我们要排除以下这5种情况，这5种情况都是以咳嗽为主，但是和普通咳嗽又不一样。第一类是咳嗽变形哮喘，得了咳嗽变形哮喘的小朋友，常规的止咳、常规的检查都是不对症的。第二种就是鼻后滴漏综合征，是鼻里面的分泌物滴到喉咙那里，刺激喉咙引起的咳嗽。第三种就是支原体咳嗽，支原体咳嗽大部分是体虚咳嗽，是小朋友脾胃虚弱所导致的。第四种就是慢性支气管炎，慢性支气管炎一般是肺气亏虚所引起来的。第5种就是过敏性咳嗽，过敏性咳嗽大部分是脾胃虚弱的小朋友。其实中医的治疗思路就是见咳而不止咳，要抓住根本的病机，把体内的寒湿排出来，这样子恢复小孩子的阳气，脾胃功能恢复之后，小孩子咳嗽才能止住。